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二斌。收到2块东城老款18伏这种特按键的电源，一块指示灯能够点亮，另一块无法点亮。它们的故障现象都是无法充放电。那圈一个重点，看一下它的故障原因以及如何维修。先测试一下输出端的电压，第一块显示7伏，第二块显示15伏，2块电源的电压都很低，需要拆开外壳做进一步的检测。将电源的外壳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块电源使用的是天硼2200毫安时10C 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它的保护板上还是比较干净的，并没有进水的现象。再看一下另一块电源，另一块电源也是使用相同的电芯，但是它保护板上很多灰尘，像这样情况需要将它保护板清理一下。很多情况下，由于这些灰尘导电造成保护板无法充放电。由于锂电源输出端的电压都很低，所以说需要测试一下电芯的情况。第一堵电压0伏已经损坏，第二堵9毫 3.9 伏，第三堵9毫 3.9 伏，第四堵9毫 3.9 伏，第五堵9毫 3.9 伏。那第一堵电芯它是损坏的，将损坏的3块电芯做上标记，一会儿询问一下这位朋友，看看如何进行维修。接着我们再看一下第二块电源。第一小堵显示25毫 3.4 伏，第二小堵显示的是40多毫 2.0 伏，第三小堵显示电压0伏，第四小堵电压0伏，第五小堵电压 1.5 伏。很明显这块电源电池堵的压差和内堵差都很大，已经损坏了，需要更换。询问了一下这位朋友损坏太多的这块报废，另一块损坏3块电芯的只更换损坏的电芯，使它恢复功能正常。下面看一下具体更换过程。首先将第一堵电芯以及与它相邻的这个连接镍片给一一拆除掉。将镍片拆除掉之后，接下来需要将第一堵电芯它电池支架上的卡扣给拆除掉。拆除掉卡扣之后，需要找一个绝缘棒将这些损坏的电芯给移除电池支架。接着需要用电池内堵测试仪看一下未损坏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内堵值在25毫左右，电压 3.9 伏。一会儿需要给它匹配一些拆机的同型号容量差不多的电芯给它更换上。找来了3块同型号2200毫安时10C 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我们测量一下它们现在的内堵值和压差情况。内堵值都在26、27毫左右，电压在 4.1 伏左右，可以给它更换上。下面一步就需要将找来的3块电芯它两端的电极给它打磨平整，便于后续的焊接。同时原来这个电动工具电源上拆除镍片的3块电芯，它的电极也要给它打磨平整。接下来就可以将找来的3块电芯放置回电池支架当中，同时在它们的正极贴上轻科纸，加强它的绝缘。如果说新找来的电芯外侧的绝缘层有损坏的话，需要将它的绝缘层一并进行更换。装好电芯之后，就需要找来镍片，将这些电芯重新做一个并联和串联的处理。在进行点焊的时候，如果说这个镍片与电池的电极空间很大的话，需要将它向下按压一下再进行点焊。如果说不按压的话，有可能会出现穿孔的现象。将电源重新组装完毕之后，我们可以点击它的电量指示灯看一下，电量指示灯已经能够全部点亮了。接着接上电子负载仪，看一下它的放电功能是否恢复正常。接上电子负载仪之后，将放电电流设定到9安，点击开始，可以看到电压和电流都比较稳定，放电没有问题。测试没有问题之后，还需要对它进行一个自动均压处理，因为旧的电芯电压 3.9 伏，新安装上的在 4.1 伏左右。如果说不均压的话，它的压差很大，会影响容量。均压完成之后，可以看到现在的电压都在 3.9 伏左右。均压完成之后，咱们可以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单电芯的电压情况，看看均压效果是否真实。经过测量，它们的电压都在 3.94 伏左右，十分的均衡了。放电没有问题之后，还可以找来原装的充电器，给它进行充电，看一下充电功能是否正常。插上充电器之后，可以看到它红色的充电指示灯能够正常点亮，说明这块电源充放电功能已经恢复正常。这就是东城18伏老款电源电压低无法充放电的一个故障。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那么就拜拜喽。